咏春拳手上擂台遭对手偷袭，被一脚 KO。 年轻人不讲武德，偷袭我69岁老同志。马保国承包了本年度一半的梗，经马保国的演绎，不讲武德成为网络热词之一。我们今天就看几场年轻人偷袭取胜的比赛，回顾三大不讲武德偷袭的瞬间。本场比赛，红方选手郑浩36岁，来自福州，是一位咏春拳推广人。蓝角选手是一位动作演员，习练搏击，已参演5-6部影视作品。这场比赛也被视为咏春与搏击的切磋。比赛开始后，有意思的来了，咏春练习者主动伸出左手跟对手碰拳，蓝角选手毫不客气，趁着对手不防备，一脚上头，一个高鞭腿，结结实实命中对手。咏春拳手直接懵了，在裁判读秒结束前也未能起身，裁判只能终止比赛。王洪祥、方便还有现场的小伙伴看的是目瞪口呆。赛后咏春拳手一脸的不甘心，却也无可奈何。都说兵不厌诈，从裁判宣布比赛开始那一刻便随时可以进攻对手，但是趁着跟对手碰拳时偷袭，多少有点不厚道。就连 UFC 的冠军战，很多选手赛前也会进行友好碰拳。镜头一转，让我们看一下另外一场偷袭 KO 的比赛。这是2017年一场66公斤级的比赛，双方都是18岁的小伙子。蓝角选手18胜3负，红角选手吴康乐10胜6负。比赛开始后，现场解说都还没看清场上的情形，比赛就结束了。这场较量仅持续了几秒钟，红方选手就被撂倒，场上裁判已经终止了比赛。慢动作回放才看清场上的情形，在双方碰拳时，蓝角选手一招转身后蹬腿命中吴康乐右侧的肋部，小伙随后痛苦倒地，半天还在地上一副痛苦的模样。这痛苦的表情跟对手眉飞色舞形成对比，蓝角选手迎来职业生涯最快的一场 KO。 无奈规则允许，只能说小伙子大意了，没有闪。当然也有偷袭不成反被 KO 的例子，这是勇士的荣耀6中的一场比赛，由王俊光对阵吉田晃。王俊光练习泰拳出身，2013年曾被误诊心脏病险些退役，凭借和日本小级别一哥武尊一战，让他在国际上有了知名度，也奠定了他在小级别中的地位。比赛开始后，王俊光主动伸出左拳与对手碰拳，对方不领情，直接一个飞膝，还好王俊光没有大意，闪了过去。王俊光的打法以凶悍著称，喜欢跟对手高频的对轰。首回合没多久，王俊光攻对手下盘，把吉田晃扫倒在地。首回合进入最后10秒，王俊光凭借一组高质量的连击将对手再次击倒，时间已经来不及，铃声拯救了吉田一次。到了第二回合，王俊光想要一鼓作气 KO 对手，吉田晃没有怂，反倒用同样的方式与王俊光对攻，这时候拼的就是谁的拳更准，下巴更铁。最终王俊光又是连续两次击倒对手，第一次吉田晃还勉强可以起身，第二次已完全丧失战斗力。最终王俊光以 KO 的方式完胜对手。所以说武林要以和为贵，不要耍这种偷袭的小聪明。小聪明啊，武林要以和为贵，要讲武德。喜欢搏击与格斗的朋友可以订阅我们的频道，青山不改，绿水长流。我是阿良，我们下期再见。